末世来了。当他们一想到末世呢，就想到弥赛亚马上要降临了。然后弥赛亚降临呢，就带入这个来世，是一个新天新地的一个境界。那这是犹太教的这种线，就是一条线的这种的想法。但当我们读保罗的书信呢，我们发现呢，保罗所理解的跟耶稣所教导的是一样的，今世跟末世呢是重叠在一起的。意思就是说，不是这样一条线发展的，今世对，但是耶稣基督的复活会带来这个末世，这个末世跟今世是重叠在一起的，然后直到今世到最终完全结束了，就带入来世跟永世。那我们来看，保罗不但描写现在是今世，对不对？同时他也有很多经文说，我们现在是活在末世的时代，重叠在一起的今世跟末世啊。所以我们来看林前第十章十一节。好，十一节一同来，他们遭遇这些事一同来，都要作为见解，并且写在经上，正是警戒我们这末世的人。一方面，保罗说我们活在今世，没有错。同时呢，我们也是活在末世。很多的圣经的话在旧约都是警戒我们这些活在末世的人。同样，这种末世的观念，在这个彼得在五旬节被圣灵充满的时候，他也印证，的确我们现在因着圣灵的时代，就是一个末世的时代。我们翻了使徒行传二章十七节，好，一同来，神说，在末后的日子，我要将我的灵浇灌凡有血气的，你们的儿女要说预言，你们的少年人要见异象，老年人要做异梦。所以在五旬节的时候，圣灵的大大的浇灌，浇灌每一个的基督徒。彼得就印证，因着圣灵的浇灌，这个是什么时代？末世的时代，末后的时代。但是同时又是仍然在今世。这种的末世跟今世的重叠的想法，你发现老约翰也是这种的观点。我们翻到约翰一书第二章十八节，第二章十八节，十八节，好，一同来，小子们啊，如今是末世了，你们曾听见说那敌基督的要来，现在已经有好些敌基督的出现了。从此我们就知道如今是末世了。所以老约翰特别提醒我们，我们现在活在什么时代啊？末世的时代。但是这个末世时代不是像犹太主义所想的马上弥赛亚就降临，这个末世时代的带进来，如同彼得在使徒行传第二章是因着什么而带进的末世时代？圣灵的浇灌，教会时代，圣灵时代。所以难怪耶稣说，天国近了，你们当悔改。耶稣基督的死跟复活，圣灵的浇灌，就带下这个末世的时代，就是天国近了啊，也是天国的时代啊。等一下我们才特别说这个天国啊，也是一个重叠的观念来的。那么现在是末世时代，所以富勒神学的一个教授叫 George Ladd， 他提出这种的重叠的描写呢，他提出了一句的英文很有意思，叫做 already， 这个末世时代 not yet， 已经了，末世已经临到了，但是 not yet， 未尽然未然，已经
却又是未然，那也没有完全的最终的成就那个末世，现在还在一个过程，今世跟末世重叠在一起。所以假如我们有这个观念呢，我们就能够理解有这样一个紧迫性，其实我们真的已经活在末世的时代。耶稣基督可以什么随时降临的，已经是 already but not yet、啊、未然、啊、重叠在一起。这个今世邪恶的时代仍然进行，但是末世的许多神荣耀的恩典也在这个末世的时候，这个教会时代圣灵时代里面呢在彰显，这个重叠的。那同样救赎这个观念也是 already not yet， 已经却未然啊。我们来看这个以弗所书一章第七节，第一章第七节，好，一同来。我们这些爱子的血得蒙救赎，过犯得以赦免，乃是照他丰富的恩典。注意，得蒙救赎，你得赎了没有？得了，对不对？已经得赎了。但是也有很多的经文呢，让我们看到已经得赎了，但是仍然没有得赎。那我们看另外一方面的一些描写啊，罗马书第八章二十三节，罗马书第八章，好，一同来，二十三节。不但如此，就是我们只有圣灵撮结果子的，也是自己心里叹息，等候得罪儿子的名分，乃是我们的身体得赎。我们还在等候得赎，等到最终身体也得赎，表示得赎在一个过程当中。我们再看这个过程，腓立比书一章第六节，腓立比书一章第六节，好，一同来。我深信哪在你们心里动了善功的，必成全这功，直到耶稣基督的日子。我为你们，好，第六节，注意这个善功是指的什么善功啊？得赎的善功，直到得救得赎。对，已经动了这个得赎的善功，但是还有什么成全这个得赎的功，已经得到了，但是还有成全。再读下去到了第二章十二节，我们也讲过了，对，我们得救了，但是呢你发现第二章十二节怎么说，后面好，我们看说更是要顺服，就当恐惧战惊，看到吗，做成你们得救的功夫。你得救了没有？得救了，但是要继续什么做成，这个做成最好的翻译是什么、work out， 把它锻炼出来、操练出来、所以说要我们看到，对， already 已经得救了，已经得赎了，但是没有成全、包括我们的生命，我们的身体都没有成全，没有完全的享受这样一个丰富的得赎跟得救。但是一方面我们还是活在这个身体的软弱，还是活在这个老我另外一方面呢，同时我们也活在这个得赎的一个的经历里面。而我们这个因着十字架得赎，这个邪恶的今世，这个老我的身体跟这个得赎两方面呢，可以说是在一个的挣扎当中的
所以我们要不断的努力，虽然已经得数了，但是 not yet， 没有完全的成全。所以假如我们基督徒能够了解这个 already not yet 的想法呢，就不是我们传统的想法啊，我得救了，我信了耶稣了，我一定可以上天堂了。对，你是得救了，你是得永生了，但是 not yet， 没有成全，你要继续努力的 work out， 你努力的靠圣灵去成全啊，把整个得赎的丰富啊，能够把它彰显出来啊。所以这个得赎基本上 是一个过程 already， 但是你是开始进入一个过程，这个过程就是一个 restoration，恢复的一个过程。恢复什么？恢复创世纪第一章，神当初创造亚当在他里面那个形象跟样式。所以这个得赎需要不断的在圣灵里面 in participation， 就是你要参与在当中，要努力 participationanticipation， 带着荣耀的盼望啊，能够到最终耶稣基督再来的时候，我们被提得着荣耀的身体，身体得赎，那个时候就成全了啊。但是现在我们是努力的在这个过程当中，所以假如基督徒呢都能够有这种 already not yet， 对，你已经得救了 already， 你已经得赎了，但是不是全然得赎，所以你还是很多的软弱问题啊，失败跌倒，因为你的得赎跟这个邪恶的世代肉体是并存在一个的紧张的挣扎的状态。这是啊，保罗所表达关于救赎方面啊 ，already but not yet。那假如有这种 not yet 的想法呢，你就发现我们基督徒得救之后，其实仍然活在肉体邪恶的时代当中，表示我们是什么逆水行舟，看到吗？一定有这种想法，不是哦，我进了这个救恩的方舟就安稳了。啊，这个方舟就一直把我送上天堂了。其实你进到这个小船里面，有耶稣的同在，你需要什么？努力的在摇这个小船，而且像逆水行舟。你不努力就怎么？就随波逐流啊！你就在原来的原点。对，你是得救了，但是你没有办法进入得救的丰富，能够完全的得胜得赎。神对我们那个荣耀得赎的丰富需要我们努力的，在这个 already but not yet 这种的认识当中不断的努力啊。但是很可惜，就是一般的信徒以为受洗了就是 already all done 啊。对，一方面是耶稣已经成全了 finish，但是需要我们不断努力的去支取这个救赎的丰富 already not yet。 好，第三，神的国度也是罗马书14章17节假如你看利托生的正常基督徒的生活呢，他有点好像在暗示在亚当里面的一切的旧照都是不完全的啊，所以一切的天然旧照都要好像过去啊，钉在十字架对了，要完全在基督里面享受基督的生命新造啊，甚至他连你个人那个意志、道德意志努力
都要把它钉死，都要放下啊啊！所以基本上没有这种 restoration 的恢复，原来在亚当那个先造，我们不要说旧造，先造的那个荣耀，你在尼迪兄好像看不出这种味道，看不出来。在马丁路德跟加尔文的这个道统里面呢，就是说在神学的主要的主流的道统呢，基本上都是这种想法。但是你刚才提到阿明念，包括柏拉修就不走这个道统的，因为柏拉修认为根本人没有原罪，没有罪的败坏，何有恢复，不需要恢复。柏拉修认为人的堕落其实在他里面没有任何的罪性的败坏，他跟原来的老亚当在伊甸园里面是一样的，只在乎他的自由意志要不要去接受神。他只要愿意，他就有能力活出一切的善行，没有所谓原罪，没有所谓罪性的败坏，所以就没有所谓要恢复啊，也没有所谓这个救赎的那个生命的更新，罪得赦免啊啊，所以连救赎的那个基本意义都会在柏拉修的这种无原罪的想法里面呢打掉了啊。所以为什么在教会历史里面柏拉修是被定了异端的啊？因为他否认原罪啊，一否认原罪，其实耶稣基督的钉死只是一个的爱的感召啊，何罪之有，没有原罪啊。这个神的国，我们一同来看罗马书14:17。好，一同来读。神的国不在乎吃喝，只在乎公义、和平，并圣灵中的喜乐。神的国有没有临到在我们当中？有。啊，神的国不在乎外面的东西。这个公义、和平啊，喜乐啊，就是神临在的一些记号。包括耶稣说，神的国、天国在哪里啊？在我们心里面。天国、神国。Already 已经临在我们当中了，但是呢，你看保罗又提到，其实虽然已经临在了，但是还是在期盼那个完全的神国的临到啊。我们一同翻到哥林多前书6:9临前，哥林多前书6:9，一同来。你们岂不知不义的人不能承受神的国吗？不要自欺。好，一方面好像神的国就在我们当中，但是同时我们还是盼望做要承受神的国。现在有的神的国的一个经历，就好像是未来神荣耀国度的一个的预尝的临在，英文叫 foretaste， 一个预尝，不是已经完全啊啊 ，already but not yet， 未尽然啊。那同样与主的同活也是 already， 已经有与主同活，但是又不完全已经成全啊。比如说我们看罗马书6:8，一同来。我们若是基督同死，受信必与他同活。我们现在有没有与耶稣同活啊？有 ，already， but not yet， 没有完全的成就与主同活，所以我们还是要继续的啊去期盼啊。所以你发现保罗在另外一些经文呢提到 not yet， 腓立比书1:23。好，一同来。我在两难之间，情愿你是与基督同在，因为这是好的无比的。在这里他一方面已经尽力与主同活，耶稣基督在我里面啊活，但同时他有说他巴不得离开世界能够与基督同在，所以 already 有主的同在，但是又是 not yet fully consummated， 在英文有这个字很有意思的 consummated， 就是
完全的成就、彰显、得着的意思。所以你已经得经历 already 有与主同活，但是不是 not fully consummated， 不是完全的得着与基督的同在。直到我们真的与耶稣基督面对面，背提在空中与主相遇，那个时候就完全的与主同活、与主同在。但是现在已经尝到了一点那个味道，与主同在的味道。所以你就发现保罗已经尝到与主同在的那种味道，所以他才能够说巴不得离开世界与主同在。他只知道他要尽力完全的与主同在。同样复活的事情也是 already， 你已经与基督一同复活了 already。 以弗所书第二章第六节，好，一同来。他又叫我们与基督一同复活，一同坐在天上，要将他极丰富的恩典，就是他在基督耶稣里向我们所施的恩慈，显给后来的世代看。你有没有与基督一同复活了？已经与基督一同复活了，但是又不是已经完全 already， 但是 not yet， 直到耶稣基督再临，然后我们复活被提，那个时候是真正的完全的复活。但是现在在灵里面，在基督里面，透过与基督的联合，基督在哪里，我们也什么也在哪里，与基督一同复活，一同坐在天上 already but not yet。 所以在神许多的应许里面，都是在这种的观念里面 already not yet。 所以你就发现保罗说，我不是以为已经得着了，乃是要怎么竭力的得着耶稣基督，要得着我的，我们一生要努力，要竭力，像逆水行舟一样。复活是这样，老我的死也是这样。罗马书第六章第六节我们很熟了，知道我们的旧人什么已经与基督同钉十字架。所以你的旧人，你的老我已经死了 already but 没有死透 not yet。所以你看看，我们还需要努力的每一天靠圣灵来致死我们的老我。所以我们看罗马书第八章 not yet， 罗马书第八章十二节到十三节，好，找到。弟兄们，若靠着圣灵致死身体的恶行，必要活着。所以我们需要不断的靠圣灵致死我们的老我，致死我们身体的恶行。但是在十字架上 already 我们的老我已经钉死了，我们需要靠圣灵不断的用信心支取这个钉死老我罪性的能力，支取成为了主观的经历，每天的经历。但是你一定要有这个看见，我的老我 already 死了，有这样一个客观的认识，然后透过圣灵的大能跟启示成为你主观的经历。你一定要看到 already， 假如你没有这个的基础的话，你没有办法致死。一切的恩典丰富都在神的国度里面 already， 你知道 already 已经了，我已经与基督一同复活，我已经与基督同钉十字架，我已经与主同活了。这些所有的已经你看见，就会变成你一天一天更多丰富的经历，就越来越成全。但是很感谢神的，我们走这条天路呢，永远是 already but not yet。所以我们永远努力，就好像保罗，我向着标杆直跑，努力啊！连保罗那么多丰富的经历，他还是说 not yet， not yet， 继续的努力啊！但是就是说，
这种是很有信心的 already 啊 already 啊，要努力，包括看见主，林后三章十八节，敞着脸看见主的荣光，对不对？但是又是 not yet， 哥林多前书十三章十二节，啊，又不同的一个境界的，林前十三章。好，一同来读林前十三章十二节。我们如今仿佛对着镜子观看，模糊不清，到那时就要面对面了。我如今所知道的有限，到哪时走传知道，如同主知道我一样。对，现在我们在灵里面敞着脸看见主的荣光 already， 但是 not yet， 不是真的是全然看见，直到耶稣基督再来的时候，我们背体在空中与主相遇，那个是面对面的。所以总结，我们翻到腓立比书第三章，我们需要有的态度，也应该是每一个基督徒应该有的态度。所以了解这个 already 跟 not yet 的真理呢，我们就会像保罗一样，一生竭力追求。腓立比书第三章，我们一同来读十二节到十四节，一同来。我说我已经得着了，已经完全了。我乃是竭力追求，或者可以得着基督，所以得着我的弟兄们，我不是以为自己已经得着了，我只有一件事，就是忘记背后，努力面前，向着标杆直跑，要得神在基督耶稣里从上面召我来得的奖赏。连保罗都一次两次说，我不是以为已经得着了， not yet， not yet， 未然，还是要努力的向着标杆直跑。所以同样的，我们需要有这种的看见，很多我们在得救在基督里面已经得着了那个的预尝的恩典。那这个预尝的恩典呢，在圣经里面描写叫做当配啊，就好像一个头款给你尝到那个头的appetizer， 头台啊，叫头盘还是叫什么 appetizer 啊。那我们来看看这个 appetizer 那个预尝那个味道啊，我们来看林后第一章二十二节。林后第二章第一章，林后第一章二十二节，一同来。二十二节，他要用引林前林后，对不起，林后第一章二十二节。好，他又用印印了我们，并是圣灵在我们心里做凭据。这个凭据原来的意思就是一个的字，一个 guarantee， 一个保证，或者一个预先给你的一个头款啊，就好像买卖房子付了一个头款，上来就有整个的全部的钱呢会进来啊。那么我们今天活在地上，圣灵在我们里面，圣灵坐在我们里面，就好像是这个 foretaste， 就像这个 guarantee 保证，像这个神丰富的恩典的一个当配头款啊，让我们 already， 但是又是 not yet。就是努力的啊，向着标杆直跑。好，这是保罗在很多的真理的观点上呢，常常表达出这种 already not yet 啊，那也是耶稣自所说的啊，天国近了啊。但这种天国近了，不像犹太人所想的，一天国近了，就马上就进入末世跟来世。现在我们就是在天国的时代。神的果住在我们当中，神的果住在我们心里面 already but not yet。 好，我们很快把这个的重叠的 overlapping 重叠的思想啊，对，所以阿古斯丁也是表达这种思想，就是
在他的书里面，就是《上帝之城》，他的描写整个的人类历史，就是有两个城，一个就是上帝之城，神的子民，教会的国度，跟世界邪恶的国度，一直这两个城在征战，啊，所以也是表达说，邪恶的时代，今世跟末世国度啊，这个两个重叠的，一直在进行当中。所以其实，在你的生命当中，也就是两个国度在征战，啊，神的国度在你里面，神的生命在你里面，同时你的老我，你的罪性，啊，这个世界的已有啊，权势，都在你的每天的生活当中重叠的，在这个的挣扎跟斗争里面，啊，所以其实，在某方面呢，黑格尔的辩证法有点类似这个味道，啊，就是正反同时并立的，看到吗？正反合嘛，对不对？啊，你们最懂这个唯物辩证法，其实就是这种观点，同时并存，不是完全的正，也不是完全的负，这两个东西并存的，正反，在一个过程的冲突、斗争、矛盾当中，然后产生一个和，一个新的，一个的境界。所以不晓得是否，黑格尔也好，或是马克思也好，是否也读了圣经这种观点，就是并存的正反合。好，那有没有想到什么啊？不然我们就加快我们的脚步，我们进到下一个单元，思想教会的真理。好，有没有问题？对了 ，already 啊，所以你已经很好的指出，你已经地位成圣了 ，already， 但是 not yet， 你还要努力的不断追求生命的成圣。好，我们一同来看两段的经文。保罗在他的书信里面非常重视教会的真理，你回去看一看 Concordance 汇编，最少有35处的经文讲到教会、教会、教会。我们只看两个比较重要的，以弗所书第一章23节，23节一同来。教会充满万有者所充满的，教会是什么？他的身体，这是个何等荣耀的感觉，是充满万有者所充满的，是耶稣基督充满在这个教会身体里面，他也是这个教会的元首，教会的头。我们再看提摩太前书3章15节，提摩太前书第3章15节，好，一同来。倘若我单言日久，你也可以知道在神的家中当怎样行。这家就是永生神的教会，真理的柱石和根基。教会是何等的荣耀啊！教会能够成为真理跟柱石的根基，所以没有教会，这个社会就没有真理；没有教会成为灯台，这个社会就黑暗。但是很可惜，今天教会不能成为这个社会的真理柱石和根基，反而是教会成为社会随波逐流啊。所以对保罗来说，他真的看到教会是非常荣耀的啊。甚至我们刚才所读到以弗所书第1章23节的前面22节，又将万有伏在他的脚下，使他为了教会，为了教会做万有之首。主耶稣基督本来就是万有之首，他本来就是创造宇宙万物的神，万有本来就在他之下。但是当他复活之后，他站在神人的地位，为了我们，为了教会成为万有之首。
好让我们在基督里面承受万有。你看到吗？不是基督本来没有万有，他本来就有万有，但是他为了教会，为了你跟我领受万有之手，好让我们在他里面得着万有，得着基业。所以耶稣基督就是为教会舍命啊，教会就是他的身体啊，也为教会领受一切的尊贵、荣耀、权柄跟能力。这个教会何等的宝贵！那究竟我们要问，什么是教会？在这末后的时代，我们看到圣灵一波一波的启示不同的真理。从十九世纪成圣的真理、末世论的真理，到二十世纪圣灵恩慈的真理，啊，到这个五重执事啊等等的真理，现在越来越多的传道人发现，最幕后最重要的真理就是教会的真理。今天就是很多的传道人对教会的定义错了。以为教会就是自己这个宗派，教会就是这个堂会，教会就是四面墙的这个的聚集，把教会定义错了，说教会没有办法国度发展。所以赵天恩牧师他的三化意象是什么？第一是中国要福音化，太荣耀了，中国要福音化。第二，教会要什么？国度化。国度化。啊。教会不是单单只是一个宗派，四面墙里面的这些基督徒，教会要国度化。啊。看到教会是普世的一个教会。所以我不是在冤亲的时候提到，原来教会的定义是 Catholic Church。Catholic。这个字在原来拉丁文。大公，其实他的大公的意思呢，就是 universal 普世的。教会是个普世的一个教会，全世界只有一个教会，一个身体。这是真理，以弗所书第四章讲得很清楚，一主、一信、一身体。但是我们现在常常一想到教会呢，就习惯就想了自己的宗派、自己的堂会，但是原来基督徒在使徒时代不是这样来想教会的。因为教会这个字，看看原文是什么意思 ？Ecclesia， 特别Ecclesia。这个 sia 是指的会众 ，ex 看到吗 ？exit 出来的意思，啊，希腊文就是出来 ，ex。神从这个世界所造出来的，分别出来一群人，所分别出来的一个会众，一个 congregation。这个就是教会，说教会不是一个教堂，不是个堂会，也不是个宗派、长老会、浸信会、卫理公会都错了。所以我很喜欢有些地方教会他们用的名字叫基督聚会、聚会、聚会所，或者叫基督聚会。原来教会的含义就是一群信徒的聚集，把聚集这个字写出来 gathering， 一般信徒的聚集，那个 gathering 在一起就是教会。那当然我们中文翻译的基督徒聚会也很好啊， assembly 啊，就是神所召出来的一群聚集的会众 assembly，就是教会，用教会很多啊，很多神召会也是啊，美国的神召会就是 Assembly of God， 神所召出来的一个聚集，
一个召会就是神召会啊。所以教会不是个堂会，初代教会、使徒时代的教会，他们对教会的认识就是当一群弟兄姊妹一同聚集的时候，一同在擘饼，一同在敬拜，一同在彼此劝勉，一同聚集就是个教会。甚至他们聚集没有固定的地方，就像今天中国大陆的嘉陵教会、啊、可能这个月在这里 聚集，可能下个月要换地方，没有固定的堂会的、啊、这个固定的堂会是到了君士坦丁政教合一才产生的一个堂会，甚至盖个大教堂、啊、让你们所有的基督徒可以在政府的看管之下来聚会。但是初代的教会他们的想法按照圣经的真理是一群信徒的聚集，就是教会。所以假如有了这个真正教会的观念，你在公司里面一群基督徒聚集在那边传福音，这个也是什么教会。在你的家里面找你的邻居亲朋好友来吃饭来聚集也是教会，而不是想一定要花个1000万、2000万买个大教堂才是教会，不是的。只要他们一同聚集，有教会的三个的要素元素，或者 the symbol of the church， 一个的聚集假如有这三个元素，第一，当然圣徒是最重要的。第一个圣，有圣徒，这就是一个教会基本的定义。但是，要真的完成教会的定义呢，除了要有圣徒在一起的聚集，还需要圣职，包括恩赐，圣职恩赐，里面有先知讲道的恩赐。有教导的恩赐，有全福音的恩赐，因为有一同聚集的时候就有主的同在，就有圣灵的临在，圣灵会把个人的恩赐交换给他的教会。所以这个聚集不是单单只是人的聚集在那边敬拜，会有圣灵的恩赐职分的显明的。所以慢慢聚集就一定，哎，你有教导的恩赐，哇，真的有传福音的恩赐，有知识的恩赐，有先知讲道的恩赐，有医病的恩赐，有赶鬼的恩赐，个人的恩赐就显明了。要慢慢职分也显明了，有做使徒的，有这个传福音的，有牧师的，职分、圣职与恩赐的显明跟临在。第三个记号，圣礼。有圣餐，有洗礼，所以不是单单只是聚集聚集啊，听到啊啊啊，传福音呢，还要有圣灵。假如你具备这三个圣，基本上这个就是一个完整的教会。感谢神，今天在中国大陆许多的城市教会、城市教会、农村教会，就是具备这三个条件啊，不是说一定要等到。要一个牧师来才能够有圣餐，要一个牧师来才有施洗，不需要，只要当中有这样的一个牧师的职分或者使徒的职分，这样的信徒就可以有啊这个圣餐施洗啊。所以这是教会的基本定义，圣徒、圣职、恩赐跟圣礼。所以假如从这个教会会众这个角度来定义教会的话，所以教会基本上不是一个堂会，也不是个建筑物，教会基本上是个无墙的教会。但是我们传统的观念，教会就是一个 building， 但假如我们突破这种想法的话，教会是应该可以什么无孔不入，有基督徒的地方就可以有教会。所以你在公司上班，公司就有教会；
你去到这个 shopping center 购物中心，美国很多大的 mall， 几个基督徒在那边聚会，那边就有教会。你到公园几个人聚会，那边就有公园的教会，应该是无孔不入的教会。但是就是说他这个聚会慢慢这个的主聚集呢，里面有个人恩赐的显明，他们聚集，哎，有人教导嘛，这不是聚集就是聚在那边聊天啊讲话啊，看到吗？是要圣职跟恩赐的彰显，哎，他们最积极，就有人领唱啊敬拜啊，我为什么来敬拜神啊？然后他们聚集的时候，哎，就有神的话语，他们分享，哎，在公园看到有来来往往的人，他们就开始去传福音啊，各样的恩赐显明啊，看到吗？啊，然后哎，有人信主了，他们就可以给人施洗了啊。所以教会应该是超越任何的情况环境的啊，任何地方都可以有教会的存在啊。那假如我们能够突破了这种教会的定义呢，你发现福音就可以广传了。不是说啊，一定要找那个教堂啊，要怎么怎么样。所以我今天就跟张弟兄说，哎呀，找不到地方聚会，这个丰收华夏教会可以从家里开始嘛，对不对？何必要那么辛苦去求人借地方啊？我下午也打了几通电话，也是闭门羹了，也是好像找不到啊。任何地方都可以建立教会的啊，特别在中国大陆。其实中国大陆的家教会是最合乎使徒时代的真理的。对了啊，对了啊，所以假如你上网呢，查一个叫 Church Planting Movement， 就是一个宣教士去到中国多年，哇，他真的看到家庭教会的模式，他就把这个模式先带回美国啊，也带到印度啊，就开始用我们中国的家庭教会模式。拼命的去他说一个家庭教会的话也是一堵墙，他说我只有我这种模式是一个家庭教会，对了，对我们的长老说不是家庭教会，对了，中国教会的路是神的教会在家中聚会，对了，所以现在感谢神，现在开始在中国除了家庭教会还有什么公司教会，在大城市里面，对，可以在任何地方，对，很多公司都是成立教会啊啊，甚至啊有餐馆的教会啊，有这个法郎的教会，各种各式的教会都有啊，所以只要你有一个家，你就可以有个家教会；只要你有一个公司，你就要拼命祷告，你要成为一个公司教会啊。所以现在已经开始慢慢有这种看见，开始有按你公司的这个执事啊，能够。在公司里面呢，有聚会啊，有公司的牧师啊，在公司里面牧养教会啊。但是呢，在我们湾区呢，大家都是要保守自己的宗派堂会，所以对这方面的东西呢，公司教会啊、家庭教会啊，不太讲。因为你在那边聚会，你的奉献都给了公司了，我们堂会怎么办啊？我们的羊都少了几只了，大家都想。保护着自己的堂会，所以我们前天常常讲这个职场宣教啊、职场侍奉啊，都是讲在职场传福音，把人带到我的堂会，不会讲说哦，在职场建立教会啊，在家庭里面建立教会，所以很难。但是太奇妙，在中国呢，刚刚相反，你没有办法讲。自己的堂会，你有堂会就被拆，就被封，逼着就是要家教会，逼着就是公司教会，这神太奇妙了。现在一些工厂上都会有牧师。对，好，我们再看第二个观念，教会就是一群看得见的弟兄姊妹在当地。一同的聚集，这个就是一个教会的一个彰显。那这种教会呢，我们通常叫做
地方教会，在每个地方有不同的聚集，有不同的教会啊。那么中国的聚会所，特别立陀僧就强调一地一会，只有他们才是真正的教会啊。那其他呢？不是啊，因为一地只有一会嘛，所以你要来我这边，你们这些基金会啊、长老会，不是啊。当然，在那个时代，我们也知道很多的在中国的长老会也好，或是这个圣公会也好，受到新派神学的影响啊，真的是没有神的同在啊。再加上很多的宣教士，他们的民族的优越感啊，真的看不到那种基督的爱啊。所以在这样的一个背景里面呢，难怪立陀僧说一地一会，唯有他们啊才是真正的教会啊。但是假如按照圣经的定义，任何的基督徒他们一同聚集，有这三个的 symbol 就可以被定义成为一个教会，这是地方教会。第二，我们就是要了解普世圣体的教会。第二个定义就是说，在全世界从古到今，所有属主的人，所有得救的人，包括亚伯拉罕、以撒、雅各，都在这个普世教会里面啊。这个普世教会基本的定义就是基督的身体，教会是什么？基督的身体啊。所以这个基督的普世教会的身体，这个所谓的大公教会、普世教会，记住大公教会 Catholic Church， 它的拉丁文翻出来就是 Universal， 普世教会是一个教会，就是基督的身体。这个基督身体的教会呢，叫做普世教会，它可以有不同的地方教会。古往今来的教会会众属于这个基督的身体。你不要以为在这个圣公会里面，这个圣公会所有的人都是属于基督的身体得救，很多是挂名的拜子啊。每一个教会、每一个堂会、每一个宗派都有，包括在旧约的以色列人这个最早期的会众，雅各跟以扫两兄弟，只有雅各是神所爱的、所拣选、有生命的啊。所以不要以为所有的以色列人都是真以色列人啊啊，那个真以色列人是亚伯拉罕信心的子孙，是有信心的、蒙拣选的，才是在基督的这个身体里面。所以需要有这样的一个的认识。在教堂堂会里面的人，在地方教会里面的信徒，不是每一个一定都是属于这个普世教会身体。这是第二个对教会的认识。第三个对教会的认识就是，这个教会将来最荣耀的是天上的聚集跟教会。所以我们来看希伯来书第十二章二十三节，希伯来书，好，十二章二十三节，一同来。有名禄找到吗？有名禄在天上诸长子之会所共聚的总会，好，够了。将来会有一个天上的聚集的教会，啊，这个就是最荣耀、最全备，啊啊，在古往今来，不同的国家众圣徒在天上的那个荣耀的聚集、荣耀的敬拜啊，那个是天上的教会。所以也可以说，现在地上的教会在预备将来那个荣耀的诸长子的会所，
那个才是最重要的。每一个地方教会，每一个宗派都有他的总会，但是就是说在基督教里面没有一个普世的总会，只有天主教有。天主教就是天主教有啊，对，他的总会。所以我们要宣布，所以我们宗教改革的一个的副作用就是失去了这种合一。所以当年假如马丁路德跟慈运里他们开会啊，希望合一，慈运里在这个 Zurich 慕尼科推动改教啊，然后马丁路德在德国推动改教，他们当时已经感觉到需要合一，但是很可惜他们在开会祷告了好几天，很多的教义的交通都可以 OK， 只差一条关于圣餐的看法。为了圣餐的看法，马丁路德说这个是供职，说这个饼是有基督的身体，所以你说不是，这个饼只是一个的预表，纪念基督的身体。为了这个事情啊，就闹翻天，从此就分开了。甚至马丁路德咒诅慈运里，后来慈运里在战场死了，打死了，被天主教打死了。他说：“感谢神啊，这个的真理的仇敌被神审判了。”哎呀，就是那个态度，就是非常的敌对的，都是改教。但是从那个时候就种下整个的刚正教不和睦，为父的心啊，使得为父的心。所以我们刚正教从一开始我就在院庆里面说了，就有这种不合一的 DNA 啊。这个路德宗改革宗重禧派啊，长老派，什么派什么派，强调宗派，也从来不讲大公教会，因为大公教会这个观念已经被天主教用了，所以我们不会讲一个教会的，我们是讲一个宗派，所以已经种下我们宗派与宗派之间的这个碉堡分明的、啊、对了，就是有这个时代背景。因为马丁路德就是为了这个因信称义的真理，那么大的一个的牺牲，连命都不要了，就是要坚持这个真理。所以马丁路德对这个真理啊很坚持，但是在他当时的大环境里面，他把这个圣餐的真理当作是一个既有真理，就很可惜了，就是很难做一个比较客观的分辨什么是基要真理。因信称义绝对是基要真理，但是马丁路德把这个圣餐的看法也把它定看为是个基要真理，这个大事情啊，啊，所以很可惜的啊，各种的宗派常常把一些次要的真理变成基要的真理啊。三位一体是基要真理，得赎的原理因信称义是基要的真理，但是很多不是基要真理。什么时候被提圣灵充满，会不会讲方言，受洗要点水礼还是浸水浸礼，这些都不是基要真理次要啊。所以是很可惜的啊啊，就是从改教之后基本上就没有这个大公一身体的这个的观点不提的，只讲宗派。所以现在在这末后耶稣基督快再来的时代，教会要大复兴的话，要合一为一的话，我们一定要恢复这个身体国度的这种的意向。虽然宗派不能在行政组织上合一，但是我真的盼望可以在事工上合一，在爱的团契上面可以一起祷告来合一。假如我们湾区真的每个教会都能够参加在这个事工联会里面，每个教会都能够出钱出力啊，我们有最好的基督教电台啊，我们有最好的救灾基督徒团队，哇，任何天灾地变地震马上就动员了，
因为已经有那个机制在那边，已经有那个施工会在那边，已经准备好钱，准备好人，平常都培训好了，随时都可以去做。但因为我们现在不合作不联合的啊，每个教会就个别做一点点，所以完全没有那个 impact 啊。所以怎么样能够把它翻转过来，真的不容易啊。我也很想找 Dr. Wu 聊一聊，找几个在湾区有影响力的基督徒，哎，我们来就是走下来做，办一个基督教联会啊，能够先有一个500万的分顶进去，每个教会参加的话，我们这基金帮助你教会多少多少啊。当然也不是要用派面粉的吸引人了，但是就是说，就是看到真的神的祝福在这个联合的施工里面，我们有人有钱，你们教会出名义派几个人来开会啊，一同来分担施工。把这个合一的啊这样的一个的心态慢慢就做出来啊。United in work 啊，宗派是很难行政合一的，但最少在团契上，在事工上啊，每年办3场大的布道会啊，把布永康请来翻译啊，传福音，对不对？那这个需要有经费啊，对不对？你办一堂大的布道会要花多少钱？把这个体育馆包下来，最少10万块美金啊，对不对？11个教会可以做得出来吗？没有办法。创世电视1月份要开台，我都担心他们的经费。他们几个筹办的人，我哪天问他，你们的筹办经费有没有想过要多少钱？问了老半天，他讲不出来。我说我就帮他们讲，最少50万哦。你们的筹办经费目标要筹50万哦。没有钱怎么做，都是在空口讲白话。24小时电视台的广播要花多少钱啊？把一个电视台租下来，要有制作节目啊，行政人，不是开玩笑，搞一个电视台啊。我说你们的筹备经费在哪里来啊？需要众教会来支持啊，在施工上合一啊。啊，好，所以我们啊，就是看到这个教会的真理的重要性。假如我们今天都把这些堂会宗派的观念放在旁边，多看这个身体国度的教会，就比较容易合一了。不要整天讲我们宗派怎么好怎么棒啊，要看基督的身体怎么棒啊，这个神的国度怎么办，怎么棒才最重要啊。好，我们就休息几分钟啊，回来我们就要进入罗马书的解经。